当2025年意大利站部分极端观众将嘘声抛向他时，这些噪音能撼动一个从地狱爬回的男人吗？带着与马奎斯相同的心态，我们进入到2025赛季的意大利站，这里是杜卡迪的主场，因此战车披上了特殊的荣光，灵感源自达芬奇笔下古老的队长 GP25， 暗红如血，威严如神。排位赛，他独占鳌头。冲刺赛，他碾碎质疑。随后，正赛的红灯熄灭，三头猛兽撕破空气。马奎斯、Pecco、小马三人旋即陷入一场令人窒息的贴身缠斗。白色帽子的是 Pecco， 暗红色帽子则是马奎斯。而穆杰罗拥有着 1.141公里的直线，在这里利用尾流效应是关键。Pecco 利用尾流效应带来的额外速度超越了马奎斯，但是由于插得太晚，他将线路走大了。He's going to run in a little bit wide, and Mark seizes the lead back. What a fight this is! Oh, they touch as they start that climb up towards